好久没跟大家见面了啊！今天说一下，最近有两个戏，这个有一个叫《人生若如初见》，上的第一天就给停了，后来呢上了六集，改网播，本来是网台嘛。台里边只播了一集就没播了，后来网播的也给停了。人生若如初见，真的就初见一样就没了啊，很难再见了。那大家说这个戏有什么问题？哎呀，这个戏啊，说起来也是大出品方、大编剧、大导演。很多大牌的演员演的大投资的一个戏，我看了片花，拍的真的挺好的，质量很高，但这个戏就给停了。那么关于为什么停啊，现在是说叫暂停播放啊，要看能不能修改以后再能播放。我只能从我的理解来看这个戏啊，从目前有限的这个信息啊，看到的情况，他的男一号出了问题，就是梁碧啊，当然是他这个戏里面叫梁香。梁香是谁呢？他以这个梁碧为原型啊，当然现在也有一种说法说他可以。他其实不是梁碧啊，不管是不是吧，大家一看呢，基本经历啊，定位跟这个历史上的梁碧是很像的，保皇党，啊，就是清朝的保皇党。他讲这个，当时清朝这个政府准备立宪是吧？这个。做出了一系列的改革措施，其中包括送了一批这个贵族子弟去日本学军事啊，在士官学校。那梁香是其中之一。那么这个去日本的这几个人里边有这个革命党啊，朱亚文演的啊，还有几个人物吧，梁香是其中一个代表这个。保皇党啊，他希望通过一定的改革，使得清政府能够啊变得，怎么说呢？就是与时俱进，与时俱进啊，能够这个跟现代化的发展能够接轨啊，改良嘛。那么这个人物本来是没问题的，但是你做男一号就有问题，就是我们说拍个戏呢是这样，就是多个人物啊，大浪淘沙嘛，啊，知道以前有个戏叫大浪淘沙啊，有动摇的啊，中间派啊，有反动的啊，几个人，但你的主角得是正面的革命的，所以这个戏呢，如果你是朱亚文是正面的男一号。啊，那这个戏应该是没问题。比如说，李现演的这个是男二号啊，都可以啊。他们是有矛盾冲突，就男一号很重要，男一号、女一号都很重要。你如果一号的代表的是某一种不被主流价值观认可的一种政治倾向、政治色彩啊，那这种戏就一般会有问题啊，会有问题。所以他的问题主要是男一号，男一号就是实际上我们行业内就是这样，就是他代表一种你宣扬的，你推崇的价值观，啊，那这样一个戏，这是一个明显的，我们拍戏这么多年不应该出现这样的问题啊，就是男一男二掰不开，而且，其实呢。朱亚文演的这个革命者呢，现在也有很多人认为他的塑造有一定的问题啊，是一个品行可疑的，而且满口口号的，然后相对来说自私的啊，
将一个人对革命者形象跟我们传统的塑造呢，也是不大一样啊。当然有一定的丰富性啊，使得这个革命者形象有一定丰富性，但是有些人认为这简直就在抹黑革命者，是吧？所以这种种问题吧，都是可能使得这个戏初见以后就很难再见的一个原因啊。那这样一个戏，这都是有经验的创作人啊，也都是拍了一些大公司，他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低级错误这个就说一下这个后面的背景啊。我所知道这个戏呢，可能是10年前为辛亥革命，当时是100周年准备，当时没上了。啊，没排上队，没上了，没拍了。那所以你就要把这个创作背景放到10年前了，啊，2011年左右。那么那个时候的我创作的环境，或者说创作的气氛是一个什么样的？那么大家知道有一段时间我们拍戏啊就这样，就是。尤其电视剧，它是一个通俗文本。通俗文本呢，它就，涉及到历史的部分，它还是偏评书，就是演绎的多啊，娱乐性的多。那么有一段时间呢，就是突然出现的那么几个作品，好像是历史正剧，啊，历史正剧，它有很多的历史表达，尤其是吸收了一些当时是历史研究中的一些新的学术成果，甚至把一些学术上的争论放到历史剧里边去了，那么引起比较大的反响，有正面的，也有负面。那么也就是在十几年以前，那么我当时的看法呢，就是这些戏呢。有些有相当的艺术水准，但是更多的呢，我觉得我们创作人呢，在一个戏里不要去写过多的写什么历史观念，一些历史学术研究的一些未有定论的一些故意的做一些争议，放到电视剧里。电视剧实际上是一个通俗文本，你把一些学术的争论放到一个公共平台，放到普通受众当中去，这个事儿吧，扯不清楚。在学术界很有意义，很有价值，但是你把它放到一个通俗文本里边，我认为在很多情况下是叫哗众取宠。在学术界很正常，但是放到电视剧里其实是没有必要的，没有必要的，而且很浅薄那种，争论啊，历史学意义上的那种争论是很浅薄的。但是有一段时间这种戏就很受欢迎嘛，因为我觉得历史剧应该是什么呢？是。最好的历史剧是莎士比亚式的，是写人物命运的。他写国王的故事，他不是在写国王代表的政治体制，在研究政治体制呢。哈姆雷特历史上有没有这个人？丹麦国，他不是批评丹麦的政治体制，研究丹麦国王和他们的这些王权。之间的这个夺嫡什么什么之类的这个政治体制，它不是这样啊。那么后来英国有个戏叫《士大臣》，士大臣，后来还有续集《士首相》啊。那个是什么？那个、是政治讽刺剧，是一个喜剧，那个挺好玩的，有意思的。但是呢，它是一个特殊的，对官僚文化进行讽刺的。是可以，但我们其实有一段时间，我们的历史剧呢，其实在变相的写官场、勾心斗角啊，写这个东西。
然后我个人是不喜欢这样的东西。我觉得有本事您就写一个莎士比亚式的历史剧，是吧？这就是当时有一段时间我们的创作人精力不是放在把戏写好啊，而是放在某种历史剧里面进行某种政治表达，都是有影射的政治表达。其实很长一段时间呢，我们文学界就是有一种说法叫"重写文学史"。那么，历史学界也有人要重写现代史，看上去像是一个学术的口号，但其实它具有相当的政治意味，其实是政治口号。也就是说，我们原来有马克思主义的文艺思想，指导的文学史，它要重写，就要去唯物史观的、去马克思主义色彩的文学史里面就出现了一些所谓他们新写的文学史，那就是张爱玲啊什么这些人放到中心位置啊。但是认为现在是文学成就最高的不是鲁迅的啊，不是鲁国潮啊，巴老毛。鲁迅、郭沫若啊、曹禺啊、巴金啊、茅盾啊，不是他们了，是沈从文啊，是钱钟书啊，是这个张爱玲啊，是这些人啊，甚至还有梁实秋什么的这些人，重写文学史。那实际上你觉得是他们文学成就更高吗？不是，它是一个政治，还有政治意味。那么，现代史也是这个意思了，那就更明显了，它就是要重写现代史。那么重写现代史，它直接写重写共产党的历史，他不敢，他不敢啊！你直接这么干，他不敢，但是他敢重写，比如说辛亥革命，重写，比如说太平天国。这些都是含有一定的政治意味的，也就是说，现在什么叫历史虚无主义？历史虚无主义是什么？这实际上是一个很客气的说法，说它是虚无主义。虚无主义其实是没有指向性，就把原来的你的这个主流价值观啊，原来的历史主体给消解掉，虚无掉嘛。其实人家是有目的的。啊，有目的的。实际上，所谓的历史虚无主义，它不是一个历史的学术的浪潮，不是一个学术浪潮，不是一个历史研究当中的严格的就是科学的流派，不是的，它是一个政治浪潮。从头到尾，历史虚无主义，是一个政治化的。一个内容。那么有一段时间呢，我们历史剧呢就是这样，就是说，其实你觉得很可笑嘛，就是，比如说，慈禧她也不容易啊，袁世凯他是好人，孙中山呢，他实际上是一个不着调的人啊，不着调的人，他有好多的个人的个人欲望。啊，个人欲望，为达到个人的目的，做了一些很过激的事儿，那么就有一段时间就是这样的。这个不是文学上的丰富性，也不是说你这样写你就会写人了，其实就是翻烙饼嘛，翻烙饼。原来的正面角色他写你很多的毛病，原来的反面角色他找出他很多伪光正的地方。翻过来嘛，翻过来写，其实还是一种脸谱化的、简单化的，创作啊。
我觉得在艺术上他们这个创作的这个水平并不高，并不高，他只是翻过来了。对于某些读书不多的观众来讲，哎呦挺新鲜的啊，他写到了这个历史本身的一个丰富性，或者是我们，或者他们根据一些支零片爪呀，就是用局部代替整体啊，这样写翻烙饼嘛。那么有一段时间挺流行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些创作呢，其实一方面你说它有一定的政治诉求，其实更多的我觉得还是一种哗众取宠，为了吸引眼球，为了吸引一定的争论啊，哗众取宠，故意在历史上做一些颠覆性的解释，或者是这个黑白颠倒的去做一个重新的创作，还是哗众取宠为主。这种取宠是取的什么宠呢？就是说假装自己还特有独立思考能力，是有见解的一种创作啊，还是一种所谓的不跟当局合作的一种态度，或者是一种姿态啊，是这样的。所以呢，这种情况下呢，就有了一些这样的创作，还不是一部两部，有了一些这样的创作。我个人觉得啊，在艺术水平上都不高，都不高。那么他对一些历史上的一些人物，你比如说保皇派，那我们公认是一个历史进步的一个敌人啊，他把他当正面角色来写，他也没有直接说21年以后的历史他去颠覆，他没有，他是去重新写这个辛亥革命啊。我觉得这是一个大的思潮，现在不会这样写了。所以就十几年前做了这么一个项目，当时还想比如说取得之前的其他的戏的那样的效果啊，就是显得高大上，还啊这些创作人对历史有自己的见解，有自己的发现，然后呢啊他有一个解释他们眼中的中国的现代史是什么样的啊，当时还想获得一定的成功，10年前就没拍成。就融资就很困难，10年前呢这种戏就已经稍微有点过时了，因为什么呢，投资方觉得有一定的投资风险啊，政治风险，没拍成，那可能当时也花了些钱嘛，就是这个转手啊也好，或者是原来的机构想把它盘活也好，结果就拍了。那么这个戏呢，就是10年过去了，我认为在文本上比这些年这个那种古装戏啊，甜宠的呀，什么家族戏、家斗戏啊、宫斗戏啊，这个耽美耽改戏啊，比他们肯定在专业上啊，在文学上肯定比他们要强一些。现在这种剧本还比较少见，自己还在写历史事件，还在写一些人物什么东西，可能还觉得哎，这种戏还不错嘛，还挺严肃的，我们就投它。我觉得在整个的投资决策啊，拍摄的决策上都有挺大的一个问题。然后最后的完成完了以后，据说是央视也没要，东方也没有要。那么最后找到，很不容易找到有平台愿意播放。所以我们国家呢，历史剧是这样的，就是如果你是历史正剧啊，涉及到重大就改朝换代啊，或者是帝王，是要去重大题材办审查的。而现在呢，历史正剧呢由中国历史研究院啊帮助我们总局来审查。还有一个呢，就是上新频道，就是卫视啊上新频道的黄金档的内容剧，也是总局要审的。所以这个主创导演也好什么的，是不是在
很多方面在历史的认知方面，对于这个题材的把握方面缺乏经验，制作公司的这个提醒和管理也不够啊。这方面其实你找一个明白一点的责编，他会给到你很多专业的意见建议，包括审查上的风险，可能上的风险。那么现在好像我们的制作公司更多的把精力放在组盘子上啊，什么演员搭什么演员上，好像内容觉得他也没有反党反社会主义，好像内容不会有什么问题吧，写辛亥革命的是吧，恰恰啊，他的问题可能就出在内容上。另外还有一个戏叫广东十三行的这样一些戏，广州十三行吧。这个戏呢被网友挖出来，都戏还没有上啊，只是一个梗概，大家就觉得问题很大。是什么呢？他的主角是武敦元。武敦元是谁呢？他是这个十三行的一个核心人物啊。广州十三行呢，实际上是这个清政府不是闭关锁国嘛，只留了一个这个南越的海关，就是通过广州对外做生意啊，这些十三行的牙行啊，专门跟老外做生意。这个武敦元呢，在历史上实有其人，他呢勾结啊这个英国的这个侵略者啊，林则徐是给他抄家了。啊，是一个汉奸，实际上就是一个汉奸。这哥们儿之前是跟这个东印的公司合作，干嘛呢？走私鸦片的，毒贩的，然后汉奸。你把他写成一个男一号啊，那么这个戏还没有看到，大家说这个武敦元做男一号，这是要给他洗白吗？你看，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朱亚文演的。而且今年上半年嘛，拍的时候，就是他们把好多大咖的演员都给请去了，我们都经常找演员说都在那个戏上，所以这个戏也很奇怪啊。当然我们知道广东那边呢，就是流行看一个什么事呢，就是有些家族现在发展特别好，家族有钱的话，就一起出钱拍一个剧吧。写我们家族的故事，所以不排除是某个这个十三行的后代啊出钱，就是给自己祖先啊洗白也好或者干嘛的。那我们的创作人也很奇怪，他给你钱你就干吗？那么有一种情况就是这个创作人研究完历史以后，他真觉得这个人挺冤的，他还想给他翻案。这个就我想起来啊，就是十多年前，我就当时说呢，是我不说哪个公司，也不说哪个人了，有一个大导演，大牌导演，和一个大公司找我写一个戏，就是这个时代的这个戏，我就跟那个导演就聊思路嘛，这个导演说我是希望拍。买办，我说拍买办，他整个戏就写买办了。我觉得给买办证明，给买办翻案，写这样一个戏。我说买办这个很难翻案吧？他说不，你去研究一下买办对中国的这个社会发展现代化做了很大的贡献。我说那也不是他做的贡献呀，他。首先他在政治上是反动的整个买办阶级啊，那么他是整个帮助帝国主义啊在中国挣钱嘛，他还在中间分一杯羹嘛，这么一个阶级，作为一个阶级总体来讲，这个阶级没有翻案的必要，完全没有翻案的必要。那么这就是当时那个创作氛围。我想来想去，我说
这个我写不了，给买办方案的话我写不了，而且我研究了一下资料，我觉得他们越研究越觉得他们很坏，这你叫我怎么写呢？大导演，大公司，大公司是这样的，大公司呢，你要说给汉奸方案，他肯定不干，他肯定不干的，说，但是他相信大导演，大导演说我要给买办方案啊，买办好像也没有谁规定不许给方案，但是他无法判断这个事儿的，就是第一播出风险他无法判断，第二政治风险他也判断不出来，更重要一个在文化上，文化内容的鉴别上，他你如果创作者坏使坏的话，植入一些就是元素内容，这些大公司很多是判断不出来的，判断不出来。所以呢，我就觉得类似这样的戏啊，核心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些大公司大机构大资本在对这些内容进行专业判断方面非常的不专业，就是说最起码的你投资嘛，规避风险这方面非常不专业。当然有些网友会说他们可能就是想干这个事儿，这些资本家就想在政治上有所图，通过翻案这个。但是就我来说，我接触的啊，资本家都是胆子特别小，他们尤其在投资的情况下，他特别害怕有风险，所以这些资本想真正的颠覆我们的现代史，这个可能性不是很大，颠覆我们的近代史，颠覆我们的现代史，这个可能性直接这么干啊，可能性不是很大。当然他们有一个内在的驱动力，内在的驱动力，有些也确实是有政治报复，有政治图谋的资本家应该也是有的，就通过拍历史剧慢慢的渗透改变中国，这种资本家也有。更多的是创作人，创作人呢就我前面说的哗众取宠，还有一种他真的觉得自己是有独立思想，就是要一鸣惊人，要一鸣惊人。还有些呢就是对我们的这些年就是传统的啊，或者是主流的历史表达、历史定位、历史叙事有不同意见，他希望在他们的创作内容当中对这种历史表达、历史叙事进行颠覆。他不能直接颠覆你的最核心的那些思想，他就从边缘去做这个工作，就是创作者的一些心态。而且前些年呢，这种做法呢还经常是名利双收，它不仅没有风险还名利双收，是这样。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我觉得啊，在创作上应该允许百花齐放，但是对于所谓的这个历史虚无主义这方面，应该整个行业要有一个坚决的态度。你创作风格、创作内容应该百花齐放啊，个人擅长的、个人感兴趣的不同啊，同样的一段历史事件啊，一段历史内容，我可以允许他用不同的风格样式去表达，应该这个尺度应该给到创作人。但是如果创作的内容它核心的东西是为了颠覆我们原来的历史叙事，
要创造一个新的所谓的历史观，这个是要提高警惕的，是要提高警惕的。也就是说，对于历史虚无主义整个行业，不光是一个管理者的责任，而是创作者自己要有责任，自己要有责任。就是历史主体是什么？就是你的民族立场，你的民族的这个文化表达在哪儿？你的内容是不是有利于中华民族的历史呈现？是不是？还是相反的？这些创作者自己是有责任的。哎，今天就到这儿，再见。